虎扑10月29日讯，威尔士国家队主帅吉格斯此前接受了 Webby and O'Neill 的采访。他在接受采访谈到了丹尼尔·詹姆斯。吉格斯表示，速度一直都是丹尼尔·詹姆斯的优势，而丹尼尔现在还需要提升最后一传的能力和终结能力。吉格斯提到，丹尼尔·詹姆斯在上一场比赛中的位置更靠近中路了。他在对阵爱尔兰的时候是在边路活动，而在对阵保加利亚的时候，他的位置更靠近中路。双引号，丹尼尔·詹姆斯完全能够在中路活动。这样的好处是他不需要过多地和边后卫对抗。他需要做的就是和中后卫对抗。双引号。丹尼尔·詹姆斯在面对中后卫的方式时做得更出色。对手的中后卫并不想和丹尼尔·詹姆斯对抗。双引号。丹尼尔·詹姆斯现在还需要提升的就是他的最后一传以及终结能力。一旦他能够提升这两个方面，他会有更好的表现。而速度一直都是詹姆斯的优势。双引号。